大官人是好，可是我整日与那武大郎同床共枕，我度日如年啊！大官人，大官人，走吧。好啊。去哪儿？这个没有人认识我。 金莲，我觉得现在挺好的。大官人是好，可是我整日与那武大郎同床共枕，我度日如年啊。为爷挨鬼有何可愁的？我都瞧不见呢。那武松呢？ 我手粗，要是弄疼了，你多担待。有劳嫂嫂了。嗯。武松，你这伤是怎么弄的？你可千万别在外面惹事儿，我都当上都头了，还能惹啥事儿啊？那就好。哥哥以前常嘱咐你，遇事则忍，不要因为当上都头就成了一时之勇，咱们吃的亏太多了。 哥哥说的是，武松定当铭记在心。喝点儿。好。哎，这记在心里是一回事儿，做不做是另外一回事儿。哥哥啰嗦你几句，不是让你记得我的好。你说你在外面万一有三长两短，你现在倒是威风了，人无刚骨，安身不牢。前两天有个赖子吃了你的饼。 不给钱还辱骂你，也没见你那么神气啊！哪家的赖子，敢欺负我哥哥，我找他去！我说错话了，叔叔早些歇息。 哥，你没事了？哎，这酒可惜了。武松，当官就要有一个当官的样子。哥不需要你出头，只要你平平安安的，咱兄弟俩过安生的日子，比什么不好？行吗？